今天上午还是绿豆在值班，还是我亲爱的豆哥在值班。豆哥就是说白班，基本上早上7点左右啊，就和母斑鸠红花换班了，一直值班直到下午4点钟左右啊，4点半左右，然后红花过来接班，然后值整个夜班。所以说我和他的时间是错开了，对，我和母斑鸠红花的时间是错开的，我很少能拍得到他，但是为什么一直以来只能拍到绿豆的原因？是啊，绿豆，你看肉眼可见的速度，看小崽子肉眼可见的速度，大家看多大了这一会儿？你再看前2个视频，你再看看现在，这肉蛋长了，这肉蛋是不是以突飞猛进的速度在长？这是老大，里面这个是老二，老二头抬起来，老二头老是耷拉的。来吧，咱们应该换个流程，先扒拉后喂食，先冰后理，流程改一下。不给它喂太多，咱们争取少量多次。少量多次给它喂，温度适宜可能会一直生下去。我感觉这是第4窝了吧？我感觉应该，如果没有其他太大意外的话，应该6窝问题不大。看这个老大，这幼鸟老大，这里摇头晃脑，长得是真快。得益于我们超级奶爸，昨天我看他那里持续喂食，1个小时不知道喂多少次。里面的老二撅着屁股是不是在那拉粑粑？屁股撅的。太快了，这是18号老大出壳的，现在4天了。虽然说目前长得还是很丑，还是属于很丑的阶段，但是这个体积是上来了。扒拉完再喂，他就下次就乐意让我扒拉他了。我感觉你这个老铁讲得很对，真的。红花应该再给它加点，红花应该在外边就像正常鸟一样啊，正常也是觅食，然后休息，找个树林啥的，应该也不会有其他的举动。再加点，咱们争取少量多次。看这个吃东西是不是很解压？是不是有一种那种，哎，真香，真的。人吃饭的时候像这么香多好。听见外边有动静了，歇会儿。它是野生的，这个觅食和食物虽然是它
最主要的生存支柱，但是也不是说它所有的全部。野生的它总归是要有自己的生活，有自己的野外生活。如果它就冲着吃喝就一直在阳台上赖着，那不就真的成家养了吗？来，来了来，吃饱了，吃饱了不冥想。让他再吃点，再吃点，然后给他喂口水。本期视频就结束了。他看的应该是想那个啥，想给他，大家看了吗？这个幼鸟在这里乞食，他可能想给他的，给他的那个崽子。给它的幼鸟喂食了，来喝一口。你喝这一口啊？你喝完了。这个喝个水还得给它静着，完不静着还就喝一口，还浅酌一口，端到嘴边再开始喝。豆哥，这么客气的，酒桌文化了还用上了还。行了 ，OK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。